这啥情况啊？让我看一下，翅膀怎么拉下来了？哎呦，被什么东西给它啄了，受伤了。看，我说怎么飞到门口一直在这叫了？多半是打架扯的，这翅膀扯伤了。嘿，还把翅膀伸着给我看。好，给你捏捏脖子，脑袋歪着。可怜的小家伙，块头太小了，什么鸟都打不过。关键是这种鸟又是斗鸟，它又喜欢打。一只麻雀都能给它按在地上摩擦。你的小伙伴嘞？啊？还能不能飞？看样子问题应该不大。这还站在我的手上，开始悠闲的晒太阳了。手不紧，我看到他的小伙伴了，来，飞过来了，走，看一下什么情况。不会是你那儿打架打的吧？哎，这个咋回事啊？翅膀也撒着，哎，跑了，这个都飞不起来了，翅膀打伤了。哎呀，看你还调皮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跑那边去了。哦，你看它还追过去，直接掉坎下面去了。来来来来，飞不动了，翅膀打骨折了。对，来上来，上来，上来，上来！你这个调皮的家伙，来，把这个伤员捡回来。你不能再出去了。哎，好一点了。看样子应该不是大型的鸟打的，大型的鸟它这个翅膀一下子就骨折了，搞不好就是跟同类打架。这种斗鸟在一起特别喜欢打架。走，你不能在外面玩了，给它放到家里面去静养几天，变成伤员了。这个家伙还在到处飞，好吧，就让它在外面玩。